应该会出来讲吧。他应该会，啊你嘞？是他的责任啊。他跟你讲过让你最感动的一句话是什么？对，他就是稍微说，我也跟你过一世啦。婉玉姐姐昨天在红星 A 畅谈挽留恋，我也希望所有的朋友祝福我们。没想到却马上被周刊爆料说挽留恋早就积极了，原因是他和前立委张硕文共吃一支冰淇淋。说刘建国有透过周刊回应说你们已经分手很久了，没有这件事，什么都没有，周刊根本就是一个胡说八道到底。婉玉姐姐强调，安娜她没有请任何人去传话回应，而且里面的内容我们也非常莫名其妙。咦，有没有听到关键字？我们今天有要出来开记者会吗？他应该会出来讲吧。他应该会，啊你嘞？是他的责任啊。等他，对，因为他才刚起来没很久，他现在目前才睡。哦，又出现关键字啦。你今天早上还是有跟他联络就对了。让你打电话来之前，他也是傻眼。不然我怎么会知道没有那个人？现在就等男主角出面说清楚、讲明白啦。我也希望所有的朋友祝福我们，然后停止在伤害我们。出发中心新北报道。